我怎么感觉廖要揍他、啊？没有，因为我跟你讲，他猜拳很烂，石头石头要动。哇！剪刀石头布，他二两个，他这辈子没有猜拳赢过我两次哎，输下去了。2014年我摔死了，这一把很重要啊，两道哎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这个纳豆，我跟你讲，有一句话，剪刀，好紧张哦，头布。猜看看就知道。等一下，给我一点时间想。想完没？好，加油！剪刀石头布。卡金的时候拿东西进来，我说哎，沈一娜，其实甜点我还好，我想要输，要不然我剪刀你石头。他是最相信，好棒啊！你好棒，你好棒！刚刚假装想，有没有那么真实？不公平啊！不公平！不能，我们节目不能作弊啊！好，真的猜哦，真的猜哦，认真猜哦，认真猜哦，剪刀石头布。